不是说保护，我们是亲身经历过矿场周边里面旁边土石流的危机。民国92年那莉台风，雨量超过1000多公里的时候，我是连夜回家，我看着土石流，我担心着自己家里的老婆小孩怎么办？所以我今天他们这一次的关西的一个矿长，这一次说复采案，我为什么会站出来？因为我经历过，那种恐惧可能不是一般人能够想象的。我们在于说一个环境的保护，一个矿场的那种伤害来讲，它是日积月累的情况。刚刚你们看到的那些画面，开炸的画面里面，你知道它对土地的伤害有多大吗？可能一般人无法，可能炸掉就好了，挖清了就好。可是它一座山林的它旁边那一种内伤，他们的伤害有多大？可能你没有经过那个毫于1000公里以上那一种，或者说700-800公尺以上那一种土石流的话，你们可能不会知道。我们这些人都是有经历过，有担心过。好，所以我们刚刚看的那一个，而且所有的矿场，它矿区里面，它的旁边都是一个土质敏感地区，而且也是在土石流警戒区之内，所以危险性相对的会比外面的一些毒或者说其他的来讲，人民的安全的来讲会更大。好，在这个案子里面，关系这个案子里面，我们当地的居民或者周遭居民，反对的居民的话是最后才知道。他们是在102年，关西矿场是在102年开始提供申请。我们到了104年的时候做环评，我们才知道说，关西的我们那个矿场要复产。可是我们去咨询新竹县政府公务单位或者哪一个单位，全部都是隐瞒我们的。那时候我们就会在想说，只有靠自己出来。今天要说不是自己的力量的话，说实在，你单靠公务单位或者说其他力量，完全是没有。是公务单位这个单位推到另外一个单位，那个推就是一直推，不给你正面答复。好，在一个环境上面，就像说我们亚泥的，他之前所遗留下来的一些问题，他都没办法解决，公务单位也没办法说去给他好好解决。他这次要复采，现在是还好，已经进入2阶环评，进入2阶环评几乎要过的机会也没有。可是在于一个后续来讲，土地的一种复原，或者说一种土地的那种爱护的话，我们该要怎么做？一个在矿场区周边的话，土地的富裕，说实在一点，不开炸不动它就是一个安全。可是土地上的一个使用，我们要怎么使用？一个有机的耕作，或者种树，或者说做其他的农作物，这个会不会达到那种效果？这也是我这1-2年一直在，也就是说一直在思维，一直在想的东西。矿场不做，就业机会没有了。那我们要不要创造机会？而且说实在一点，矿场里面，我们说环境的保护，现在极端气候里面来讲的话，它能不能富裕？因为我们刚刚看到的有一个画面来讲的话，点开来，它在这边80几年，民国80几年。他民国80几年就开始做富裕，现在我这个是在105年拍的，你看他们的富裕效果有吗？完全是没有。水保课里面所有的一些学者也说了，有2个矿是无法富裕的矿，一个是细矿，一个是水泥矿，是完全无法富裕。可是，在环评上面，或者说
在这些业矿主的身上，他们说是可以富裕。所以你有时候你看到我们在电视上面看到一个花莲新城矿场，他说，他们的富裕已经做了1、2、4年，成果很好，亚洲第1名。我说起来，我听到他这样说，我觉得他丢脸骗人，丢脸丢到家了。你要说今天可以富裕的话，我们以高雄寿山的话，完全看不到阶梯，他们花莲的还是阶梯看得一清二楚。然后树木真的有长大吗？没有。好，在这一片，在我们这一个矿场里面来讲的话，周遭的居民，像我们现在进入的话，以前我们可以随时进入。你看，我们车子开车进去的时候，你可以看到马路上各方面都是颠簸不断的，而且所有的矿场里面，它一定会挖成一个大片坑，里面一个水。他们的那些水的话，那个蓄水池会不会倒下来？你看它这个就是在矿场旁边而已，距离只有200多公尺而已。他们的房子几乎都毁掉，也不能住。好，这个也是在矿场旁边。这些东西我们去跟他要求，就是说去改善，从来得不到他们正面的回应。所以，看他们的护栏，他必须要这样围着，不然碎石头都会掉下去砸到人。安生命令的加倍震得七里八落，好奇询问有得到补偿。我们去找他，他说不理你啊，他根本就不承认是他弄断的啊，你那么远。过去只要炸山，石头就满天飞，甚至飞石从天而降，把真户人家的屋顶砸破。这大洞，村上屋顶啊掉下来，掉上飞。我那时候还没回到家，我看煮菜啊，他们怕死了。这个就是平常矿场在开炸的时候所造成的影响。还好，我一个很庆幸的说，他开采了30-40年，还没有砸到一个人。可是矿场内部是死了不少人。这个是新竹县政府里面来讲有没有？他或者说矿场的公安里面来讲说，他们完全没有公安的问题。只见池秀美弯着身躯，把雨水舀进桶子，接着走进厨房烧开雨水，直接饮用。你接呢？喝点水比较清。看我们半信半疑，池秀美干脆转身，把手伸进本该用来煮饭的大锅子，证明这里的水源已经被严重污染。防泥呀，食堂啊，大师啊，洗不干净，地势高，自来水送不到，富桥湾和白石峡居民。这个就是我们矿场周边附近居民所喝的水。居民喝进肚子里的都是浑浊的泥巴水。真是规则哦，我沥不掉啊，沥不掉。这是地下水遇过哦，还是会有时。因为我们山区没有办法有自来水。1995年，政府宣布水利产业东移。西部10位石矿区，2003年全数停采，但就在矿权到期前，台糖将所属的矿区租给养鱼开采，炸山7个点头，直到这个画面是我最痛恨的一个画面，因为它把我们附近的环境有一个美好的点，必然瀑布那一些全部都毁掉。死灰复燃。清净村当县长以后，悄悄的跟矿局申请说，我希望我这个地方可以被采挖，矿务局有准了。2015年1月，新竹县政府支持下，矿务局核准罗庆仁、罗庆江、亚洲水泥等3案，业者顺势向环保署正式申请缓评，居民这才知道，一旦缓评通过，家乡的水泥矿要重新复采。罗家他因为土地是他的。他就依法来提出申请，
我家的土地跟一般的土地，我们现在画面看到的所有光秃秃的，就是他们采矿过的。82年到现在，完全没有办法富裕，长不出一个任何一个树。威胁着树桥窝居民。前面这一座山来讲，大家看香蕉树上面是原本的山林，后面那一座放到上面的那个就是他们亚洲水泥之前的废土场。你如果说今天垮下去的话，那我树桥窝的还有吗？原来眼前的沈石场是亚泥从1960年炸山采矿后，逐渐把废土往北侧西沟堆置，50年下来变成一座小山。2012年的一场大雨，沈石场崩塌，冲毁50公尺外带阿虎的田，他种的柑橘浆被全数掩埋，损失至少50万。好奇询问，财团采矿带来灾难，后来如何补偿？他就赔了300包。水泥呀，要你就拿去，不要就算。我请你拿到我要5块钱哦，我放差不多1年我才和他拿，结果300包我才买这台行才3万块，他还要到那或者他的墙，他的屁股大，我们这个小孩子没有办法碰他动啊。最令人费解的是，沈石场有一半属于关西镇公所的土地。2年租约到期之后，没将废土清走，恢复原貌，这一个烂摊子，难道镇公所视而不见？可以是土地有些说要补充改善。那既然人家都沈石场用，那就用清工程没有定。所以我们也无法去要求他们。还是有编定预算要做建设。财团挖矿飞起的废土，却要全民买。这个就是矿区里面的，他们称为说生杀级地带。别人看不下去，但是在收人手上，指控开发单位为了让矿区只会住宅，意思是不许吃饭。我们要开长期委在建设的时候，我跟他们打在鱼潭他门外，就是不让我进去。进去之后，好测的是他们的地图上面，到树桥窝的居民全部都发掉，距离我们河道就5公尺远。你开闸镇我之后，那条溪还有水吗？这个就是矿场周边。罗清江的矿区，这次的罗清江跟罗清源的矿区都不会用到旧的设施啊，就像1.5平方，就把那个矿给删除了，删除了不止删除，还缩小开发面积。在送环评大会确认之前，亚洲水泥已经向公务局撤案，3案变2案，矿业用地总面积从原本81.38公顷缩减为47.15公顷。外界认为这是为了避开50公顷以上必须2阶段环评的权宜之计，但采与不采2种声音始终在地方上角力，而且暗潮汹涌。反正我在下面做了10几多年，还有互相就比较做啊。我们这里的人大部分赚钱的。市场就是说有开采的话，当然在地的这些中生代，他们有工作的机会。这一天我们随着罗正鹏到矿区查看，没想到离开时，警卫大动作引来关注。罗先生啊，罗正鹏在这个以后继续说我需要你说给我讲。罗先生不能进去啊？不是不能进去啊，他公司要登记，他进去要登记。这种罗先生要登记就对了。车子驶出矿区，回头望就看到警卫站在门口，紧迫盯人。此时罗正鹏接到手机电话。干嘛？你妹妹一直在喂你。开价要了。电话那头是反对矿产开采的居民，受到了关切。很多反对的人其实不敢付出台币，他们说地方政府完全同意，地方是居民大部分都同意，但实际上我们反对的立场的人的声音都被压下来。这个石头都是那下面的那当时来的啊。他这边练到今天已经练那么严重了，然后现在又说再踩的话，他如果封山的话怎么办？
下来以后，那么泥沙水啊，走下。关西石灰石矿区是西部布矿的唯一案例，整体开发面积最大，距离聚落也最近。从一杯喝的水到一条又一条家园的裂痕，关西镇血肉剔骨之后，是否还要再度掀开土地的伤痕？新竹关西这里的富矿，真的只是为了造？以上就是我们关西矿场这一边的那一个矿区内跟我们附近居民的那一个他们的控诉啊。我们在一个环境上面来讲的话，如果说以矿区他们的富裕，或者说在保护上面他们做到什么，矿主完全没做到什么，要靠我们自己本身去做。而且矿区石灰石矿，他们有一个很特殊的一种性质，可能这个是一个公家单位可能没有考虑到的一个矿区石灰石岩底下就是一个空空洞洞的，而且是易滑动的那一层那个粘土层，他们踩到最低了，然后水到哪里去了，完全没有人知道。啊，你像它所有的矿场，我关西矿场旁边就有一个蝙蝠洞，为什么叫蝙蝠洞？里面就是石灰石岩洞，空空洞洞，所以你在以前来讲的话，是新竹县的12景之一。啊，里面可以钻来钻去，可是也是危险性也蛮高，就是因为采矿，他们把它封掉，然后把我们新竹县的12景之一就直接剔除掉2个，就是因为采矿。然后这次的一个采矿来讲的话，他们对环境所造成的完全都没有提出来，而且公务单位完全就是一路顾着财团。像我们知道说，104年我们那一年知道的时候，我们要去抗争，我们要去表达我们的诉求的时候，关西镇公所直截了当来跟我讲，你要说来抗争的话，以后你们社区会没有经费。所以在一个环境的一个保护上，或者说保护自己的家园上面，我们必须要先做好一个心理建设，你会不会被危险？你敢不敢去做？你有没有坚持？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啊。然后支持我做到现在，说实在点，我最感谢的就是我老婆，她在背后支持我，完全就不会去阻挡我或怎么样。她虽然说，其他事情她帮不了，可是这一点她帮了我很多，让我没有后顾之忧了。因为家里的事情她帮我安排好，我才有办法去做其他的事情。说实在一点，我是很感谢他。这2年多以来有没有？说实在，他对我协助很大。然后你说我们是从山里面来的，这个矿场是一个环境保护的大杀手。还有一个，我们山里面事实上溪流干不干净？不采矿之后很干净，可是现在已经不采矿了。现在有一个养殖业，养殖业的话，造成我们山区溪流很大的一种伤害。你看，这个就是一个公部门他们的一个渎职。你今天有一个合法的一个养鸡场，可是它没有一个污水设备，为什么叫合法？这是我所不能所理解的。我就像说我那条凤山溪一样，它的那个大肠杆菌都超过15倍，完全，而且又是在自来水取水口的上游，公务单位也没有定期去稽查，任由那些污水排放到溪里面去。所以有时候我有时候跟我老婆在聊天的时候，我会想说，嘿嘿，你看到外面人都喝我们的脏水，我们山里面的人是最干净的，喝的水是最安全，因为我们喝的是山泉水。啊，都市里面的人都是喝药水，喝毒水，所以我们要怎样去保护它？我说我很庆幸我住在山里面，
可是山里面我们要怎样去保护它？一个，我不容许别人破坏它，因为我就住在山上，就像我刚刚讲的，土石流我经历过，我眼前就是在土石流山一直在走，原本要花2个小时的路，我走了4个多小时。好，所以我看到土石流在我前面的时候，我就已经讲过，我不能让它再破坏。公务单位我们要怎样去督促它？有没有办法督促？没有。这个矿区新竹县政府在维持着，然后经济部矿务局也在维持着，都在保护着他们。我们要反击的力量是在哪里？是我们民间的力量，真的是民间的力量加上一个社区里面的力量，才会达到一个比较好的那种推动力。你像我们社区的话，是距离矿区是最近，然后我们对矿区的那种受伤，我们是记忆犹新。就像刚刚那一些控诉所讲的，我们的房子没有一栋说是好的，我们的屋顶一定要加盖铁皮屋。不加盖铁皮屋的话，下大雨的话，几乎都是在漏水。晚上睡觉睡到一半，如果说下雨的话，就哔哔啵啵的，就是淋雨的，所以一定要盖铁皮屋。所以你看一个，我们要怎样去督促它？你像我们这个在环评的时候，我还很幸运，我们在做环评的时候，我的乡亲，我做了7次环评，我的乡亲每次的话都跟我上去，都是最起码40-50位的那些乡亲，大家跟着我一起上去环评，好，所以我是很感谢他们。可是我们在感谢他们之后，我们现在已经把环评挡下来，矿场挡下来，我们现在能够做什么？一个环境上的保护，我这1年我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我们能够做什么？老人家乡下有一个很大的因素，就是人口外流很严重，年轻人留不住，以后会不会变成一个死城、死乡？这个才是一个重点。我们要怎样把年轻人留回家乡照顾老人家？这也是我这1年多一直在走的一条路，也是不好走。我们这里面有好几位也是在做一些有机农作，我很感谢他们，以后应该会协助我们这一块。在一个环境保护或者说山林保护，我希望说我们的土地能够有正常的使用、正确的使用，做一些农作物的一种成长，或者说一些新的行业推广，让年轻人回来，让我们的土地能够保护着，不要再破坏。我们的水源能够去说好好的让它去保持它的干净。这个说实在点，这个是我现在的一个很大的目标了，不好走，可是还是要走。我现在就认知一个，还是要走，因为我们能够为下一代留下什么？我们这一代是很让我们的下一代变成一个草莓族的一个罪魁祸首，可是我们要为他们做一些什么东西，还是要延续下去。你像刚刚这一个，我是山里面，所以在环境上，我这1-2年研究那么多，看了那么多，矿场是一个很大的问题，还有一个很大的隐忧，我们的那个山林上现在也一样被破坏得很严重，而且不见任何一个官方单位出来，这个是最头痛、最恨的地方。一个是露营区，一个是高冷蔬菜。我们要怎么做？也不知道。
只有说我现在我是在矿场附近，或者说我是在那边的话，我只可以说我要维持我那边的干净，维持我那边的安全的。我找不到其他的伙伴，就是这样。啊，刚刚看的那些影片，我能够分享的也只有这样子而已，用影片来说是最好。啊，有时候我们自己讲也讲不了那么多。好，谢谢各位。再来等吴老师完，我们再回应哈。吴老师完再回应，吴老师说他有事。